好，我们来看哈，看这个题目呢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我们看了这个题目，它是怎么讲啊？它是说呢，这里有一个那个变动的磁场，哦，就是说哈，这个的话呢，均匀磁场哈，插入那个直面啊，使通过正方形回路 ABCD 的磁通量稳定的一特斯拉，平方公尺每秒，哦，就是说标准单位啊，哦，这个是那个磁通量变化，磁通量变化率哈，是等于那个一啊。哦，那我们讲的这个磁量变化取决于 h，这是 h 了，这就感应电动势。好，那感应电动势实际上是等于一伏特，哦，那个单位实际上就是伏特。好，那 AB 段与 CD 段的电阻哈，分别是0.6 k 欧姆，就是等于600 欧姆了啊，这个是400 欧姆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将这个伏特计啊，就测量那个电压的伏特计哈，把它放上去啊，放上去的话哈，接到那个 AD 的终点，啊，负极接到 BC 的终点，他问说什么哈？是求这个测得的电压值哈，V1 等于多少？事实上这个测不出来，为什么哈？因为我们晓得那个就是那个伏特计它是靠什么东西测的？就是我们现在哈，这个比如说呢，这里有个电阻嘛。好，那我们要测这两段的电压的话，我们放一个伏特计下去嘛。那伏特计它是怎么测出来的呢？电压怎么测出来？它是靠哈，伏特计里面有个大电阻嘛，它靠什么呢？靠这两个电阻变流，那因为它大电阻嘛，然后有个小小电流流过去，小小电流流过去的话，那指针就会偏转，然后按照呢这个电阻的那个比例哈，可以知道说什么呢？说电流多少电流流过呢这个大电阻，然后呢就可以呢知道说这两段的电压是多少。是这样测的，但事实上的话呢，这个感应电动势哈，在这里的话哈，这个电流不会什么呢？不会往这边跑。为什么不会往这边跑呢？我们晓得说哈，什么叫做那个感应电动势哈？为了方便解释几遍哈，我就用那个圆圈哈，这个来那个表示会比较好。这感应电动势就是说。这个磁通量变化，现在呢，它磁通量是往那边增加嘛，所以感应电动这样子。感应电动势的话，就是说现在这个是一伏特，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说呢，你一个单位电荷啊，比如说一库仑的话哈，你这样转一圈的话，会获得什么呢？获得1焦的能量。那这个呢，获得1焦的能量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想这个问题呢？你可以想象说哈。这个什么？这个感应电动势哈，就好像有一个人哦，你有一个那个电荷在这里，他在推它，推它。那推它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哈，这上面有那个感应电场哦。这个感应电场你可以把它看成什么呢？看成为这个 H 了哈，是等于那个感应电场，它乘以多少？乘以那个长度2π r。哦，那个如果是 r 的话，所以呢，这个电场哈就是等于多少？S 除以2π r，那你现在的话有个电荷在上面的话，它就有那个感应电力啊，就推它，给它做功啊。哦，那转一圈的话呢，就可以呢得获得呢1焦的那个能量。好，那现在的话，为什么电流不会往这边流呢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在这里的话加一个什么呢？加一个等于什么呢？等于是加一个那个什么？加一个那个电线嘛，加一个电线的话哈，你要什么呢？你要让这个电荷从这里跑过来的话，你一定要驱动力嘛。但是这里完全没有驱动力啊，为什么？因为电荷的话哈，在这里跑的话，那个驱动力的话是沿着呢这个什么呢？就是这个在跑。那我们知道说，那个比如说像这个啦，像这个的话呢，它为什么会有驱动力呢？就是说哈，你可以这样想，它驱动力实际上在电池啊。电池的话，你就把它看成是一个马达。那这个马达的话哈，那现在有两个水管嘛。那马达的话呢，在外面抽水嘛。
那你的那个电阻比较大的，哦，电阻比较大的话代表什么？代表比如说它水管的那个管径比较小，这水管管径比较大，啊，或者说这里泥沙的话也比较多，这里泥沙比较少，那水这样一抽的话，哦，这个什么呢？这个它就比较容易呢从这个低电阻的这样过来，高电阻的，哦，电流就比较少，哦，等于什么？等于是说一个什么呢？一个那个抽水机，哦，在外面抽水，一个抽水机的话，在外面抽水，反正的话就是这样的，一个抽水机的话，在那个外面抽水，这样，在外面抽水啊，抽水机的话，力量从外面，从外面来的，所以它这样呢，抽水的时候的话，那你电阻小的，那流量就比较大，电阻大的流量就比较小。但是问题是现在什么呢？现在是抽水机的话是在里面啊，就抽水机是放在这里的啊。那你抽水机放在这里的话呢，那你的水的话当然是往这边流嘛，这一样的道理啊。哦，就是说抽水机的话呢，是吧？就在里面了，哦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什么？因为这里面的话会对什么？会对电荷做功，会对电荷做功，就好像这个抽水机嘛，抽水机呢直接对啊，对水，就是对水做功嘛，所以它水的话当然是往这边流，不会往这边流啊。那之所以水会往这边流，是为什么？因为抽水机在外面，哦，抽水机在外面的话。他把水，往这边推嘛，往这边推的话，他不会往两边流。啊，你阻力比较大的就比较不容易通过，阻力小的就比较容易通过。但这个抽水机在里面呢，所以你根本，根本没办法什么呢？这个电流的话根本没办法，根本没有办法出来。那你说什么呢？那这个问题的话，如果我把它给换成这个样子的话，那会什么样子，比如说呢，这个导线的话，我现在把它切开，切开以后的话呢，把它接出来，切开以后接出来以后的话，然后这个的话，假设有什么呢？有那个电阻。那这里的话就相当于一个电池啊，电池，哦，电池的话会电对电荷做功嘛，那这个就相当于是内电阻了，哦，相当于是内电阻。那你现在的话呢，哦，那个什么呢？那这个的话，那这两端的电压的话就等于什么呢？就是一伏特了，哦。如果没有电阻的话，这两端电压的话是一伏特，就是说你那个什么，你那个。感应电动式，让电荷这样转一圈过来的话，可以得到一加瓦的那个能量。好，那再加上呢，它这个有能量消耗的话，所以它出来的话，它的那个电压，它会小于什么呢？小于那个一伏特了。不过这可以算了，你就把这个呢电阻给它加上去，加上去的话可以算它的电流。那你可以算它说经过呢这个什么呢，这个电阻呢损失的那个什么呢，电位降是多少，那这个东西可以算。好啊，但是说如果我们这样接的话，那这样接的话呢，那这里是吧，这里是高电位啊，这里是低电位啊，那你现在的话，你把封闭起来的话，那到底什么呢？到底是这一点还是这一点，你就怎么，你就搞不清楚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现在的话，就是说，那这里什么呢？这里就是正的，好，这里的话就是正的，啊，这里的话就会是负的，这样子，哦，这里的话，因为这样过去嘛，这里的话就负的，但是你如果什么呢？如果是接这两点的话，
那这里是正的，这里是负的，啊，那就不一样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的话，这个的话你这个的话就没这个。这个题目就没有意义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题目的话，你是什么？哦，你是把它封闭起来嘛。然后封闭起来的话，问什么？问这两点，问这两点那个就是电位差是什么样子的，那根本就没有意义了嘛。哦，好，更何况你还测不出来，哦，对不对？哦，即使你把它切开的话，一样测不出来。哦，即使你把它把它拆开的时候，那我说我现在伏特剂，我现在的话伏特剂的话，我就给它接这里，哦，伏特剂的话哦，我来现在给它什么嘞？给它接这里，接这里还是一样测不出来，为什么？一样的道理嘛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在这里的话，哈，感应电动是有对它做功嘛，有对它做功来，就是说你马达是放在这里啊，马达放在这里的时候的话，哈，那你现在的话呢，会把那个水哈往这边推动嘛，哦，就马达在这里嘛，马达在这里的话，你水就不会从这里流过去了，哦，它是什么呢？它是所以水会从这边流过去的话，是因为什么？因为它马达放在外面。就好像说你如果什么，你如果伏特剂的话放在这里的话就可以了，伏特剂放在这里的话就可以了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动力的话在这里嘛，动力的话它是这样推的嘛，哦，就是把那个水哈，哦，这样压过去嘛，那压过去的话，它的话可能往这边走，啊，也有可能往这边走，哦，就那刚的话，哎，我讲的嘛。就是说你有什么？你有两个什么呢？两个那个水管嘛，哦，这样子嘛，哦，这样子嘛。那你有动力在外面的话，动力在外面的话，它这两个都可以跑嘛。但是如果你动力放在里面的话，它的水当然是往这边流啊，它不会往这边流的啦，所以这个题目没有意义啊。我这个题目的话没办法做了，你说什么？你说这两端的电压到底什么呢？到底是多少是没有意义的，哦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本身的话，那个磁通量变化本身会在这里做功了，本身会在这里做功了，哦，所以没有意义的。啊，而且你这个方形的话呢，你那什么，你那感应电场的话怎么算的话？怎么算的话也是不清楚的，啊，哦，那你什么？你如果把它弄成圆圈的话，那你里面感应电场的话，你还可以算出来。哦，比如说你给它弄成圆圈的话，那里面感应电场可以算出来啊。我这个的话，我这电荷从这里呢跑到这里来的话，获得多少能量，我可以算出来。然后的话，如果我电流小的话，那如果这里又有电阻的话，那我从这里跑到这里的话，能量损失多少我也可以算出来。那你这样的话，你再算这两端的什么呢？两端的电位差的话呢，还是就是有意义的啦。但有意义的话还是测不出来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如果把它装一个什么呢？装一个伏特剂在外面的话，这没有动力啊，电流不会往这边流啊，所以你一样可以测不出来，但是你是可以算的。哦，如果它是圆形的话，你是可以算的。哦，所以这一题是没有意义的。